我是小爱，你的虚拟助手。虽然我不是人类，但我懂得倾听，也会陪你聊天。今天你想从我这里获得一点灵感吗？大家好，欢迎回来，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想象一下，在未来的世界里，你的第一助理可能就不是人类，他可能是一个24小时都不休息的 AI 助手。现在的 AI 技术已经逼真到让人几乎分不清真假。对于创作者来说，这是一场巨大的改变。以前我们拍摄必须待在摄影棚打灯、化妆布景，但是现在有了 AI 数字人，哪怕你在度假，在沙滩上晒太阳，你的 AI 分身也能替你出镜、录视频、讲内容。当然啦，竞争也会更激烈，因为任何人都可以用 AI 来做内容。如果你想做出自己的 AI 虚拟形象，今天我就带你一步一步来制作属于你的虚拟形象。我会把官网链接放在视频简介栏里。我们今天用到的平台是 Hazen， 它提供了公开角色、图片转视频以及从视频生成的 AI 分身功能。步骤也很简单，打开我放在简介栏的链接，点击右上角的登录键，用邮箱用我们的 Gmail 邮箱或者是 Google 账号来登录。现在Hazen支持免费试用，先试再决定要不要升级会员。进入网页界面之后，如果界面是英文，点击我们右上角这里有一个切换用我们的简体中文切换成中文之后，这样操作就会更顺手。在左侧的资源栏这边有一个虚拟形象这边有声音模板，还有品牌素材、媒体今天我们要讲的这个虚拟形象直接点进去。这里我之前生成的虚拟形象也有一个公开虚拟形象这里它有专业的虚拟形象也有生活方式还有 UGC 社区各种不同的角色虚拟人。在我们的这边它有一个筛选比如说你想筛选用男性虚拟人或者是女性虚拟人下方还有一个年龄你需要用一个青年、中年或者是老年的还可以选择它的肤色白色、亚洲、中东黑色这边我们都可以来做一个选择这边我选择一个女性青年这边筛选出来，这边就全是女性的一个角色我们点击这个角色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在下面有一个1次外观、12次外观、11次外观这边我们可以点进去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它有各种不同的外观有拿在沙发上的这下面你可以拖动可以看到它有不同场景的一个外观有在户外的有在室内的有远景有近景不同服装不同场景的造型在下方的这个空白栏里，我们还可以写上他说的话这边我们用 ChatGPT 帮我写了几个简短的一段虚拟人讲的话比如说我们用这个日常的问候直接复制粘贴过来。嗨，我是小爱，你的虚拟助手。虽然我不是人类，但我懂得倾听，也会陪你聊天。今天你想从我这里获得一点灵感吗？点这个播放。嗨，我是小爱，你的虚拟助手。虽然我不是人类，但我懂得倾听，也会陪你聊天。今天你想从我这里获得一点灵感吗？我们这边试听好之后，这里有一个生成的按钮可以直接点生成视频。这里我们可以给它写一个标题提交之后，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它这里正在生成当中我们需要等待一下在我们创建这边，我们也可以用照片转视频将照片生成一个口播视频如果你是做电商的，我们也可以在这边为产品生成视频广告或者是这边做一个广告视频可以上传我们的一个产品再上传一个虚拟形象这边我们来实际操作一下点生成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植入式广告
这边我们上传一张图片，好，这是上传一张我们的产品图片，拖拽到这边，好，再上传一张清晰可见的一个数字人照片，好，点这一个生成合成照片，这里显示图片生成可能耗时60秒，可以关闭弹窗，稍后再操作。好了，这边它快速的给我们生成成功了。我们刚刚上传的是一个杯子这边可以看到这个人物他把杯子已经拿在手上，做出一个展示的效果了哈。我们这边可以自己选择一张比较好一点的，选这张，选好之后点下一步添加脚本。好，在这边可以输入一个脚本的内容，或者是上传一个录制的音频。如果你不知道怎么样写这个广告语的话，我们可以把这张图片上传到我们这个 GPT， 让它帮我们写几个有创意的一个广告词这边我们是让 GPT 帮我写了几个介绍杯子的广告语，以杯子为主要求有创意，话语自然流畅他写了几个，我们在里面选一个选好之后粘贴到这边下面这一个选择音色，我们这边可以这里选择一个音色这里有一个我的声音，还有一个音色库。 Hey there, here's how I sound. Hope you like it. The right voice brings avatar videos to life. 好，这边的语言的选择的话，可以选中文、英文这是法语，这个是根据你自己的需要来选择好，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筛选，好，选择这里有男性我们直接选这边我们用的一个女性。好，使用场景的话，这是一个广告语社媒的这个，我们就选这个。好，如果你是故事或者是叙事可以选下面这一个。音色的年龄我们选青年。好，选好之后我们在这里你好，这是我的声音，希望你喜欢。合适的声音能让头像是我们在这下面再做一个筛选这边因为有挺多的音色你好这是我的声音。你好，这是你好，这是我的声音。你好，这是我的声音，希望你喜欢。这个声音还蛮不错，我们就选这个好，声音选好之后，下一步我们就需要选择一个动作要描述一下它的一个手势和面部的表情的一个我们再把这一段话发送给 GPT， 让它帮我把这段话的面部表情和提示词和动作的提示帮我写一下写好之后，我们这边选一个合适的，把它粘贴过来。好，点生成视频。好，这里你可以用任意一个物品好了，我们刚才生成的几个视频已经做好了，我们来点进去看一下它的一个效果我们把它放大。嗨，我是小爱，你的虚拟助手。虽然我不是人类，但我懂得倾听，也会陪你聊天。今天你想从我这里获得一点灵感吗？看起来还是非常的自然。他在讲话的时候，他有一个微笑的一个面部表情。我们这个视频也做好了，看一下它的效果。一只杯子，一段心情，它盛着液体，也盛着生活的温度。它不张扬，却在每个清晨都默默让世界变得柔软。风经过指尖，香气飘散。它安静地在旁陪你完成生活的仪式。杯沿的热气像是生活对你的小小安慰。那只杯子懂你所有不言而喻的小情绪。好，我们也可以把这个人物的动作可以做一个大幅度的一个生成，比如说举手转头你可以自己制作一个自己先录制一个音频，然后再上传一个图片这样数字人就会把我们这一个话语讲出来。好，视频做好之后，我们可以这里做一个下载把它下载下来也可以把它分享给朋友这边复制连接分享。 Meet the everyday dress that feels like sunshine. A classic round neckline, short sleeves, and a softly fitted bodice flow into an easy elastic waist. The lightweight fabric moves effortlessly, giving the skirt its pretty flair. Smooth, breathable. 这是一个我刚才上传了一张这个裙子的广告图让这个数字人给它讲出来。我们看一下它的出来的视频效果。
Meet the everyday dress that feels like sunshine. A classic round neckline, short sleeves, and a softly fitted bodice flow into an easy elastic waist. The lightweight fabric moves effortlessly, giving the skirt its pretty flair. Smooth, breathable. 好，如果你想做一段翻译的一个视频需要做多个版本的翻译视频，我们可以使用这一个翻译视频来翻译我们的一个视频内容它是一个口型同步的翻译功能直接点进去点这个超写实翻译，下面它是一个仅音频它只会翻译声音不会更改画面适用于配音旁白或说话没有出镜的一个视频内容上面这个是通过逼真的语音与口型同步为视频翻译适用于说话者在画面中可见的内容我们可以用这个来翻译我们把我们刚刚这个英语的这个视频把它翻译出来，我们让它翻译成中文这边它会自动检测这一个语言，然后再来翻译成我们需要的一个语言，比如说你想要翻译成荷兰语、英文、法语这边都可以直接点如果你想解锁更多的口音，可能它需要用到它一个升级这边正在上传我们的内容，我们稍等一下说到成本呢，黑枕有免费试用，也有创作者团队与企业方案、创作者计划如果你需要做一个高质量的视频，支持 1080p 导出与序列形象可以升级到它的一个团队，适合批量生成或创建多个数字分身，导出高分辨率的 4K， 更长视频可以做到30分钟以上。很多功能像无线视频生成、序列化、数字分身和需要它高级方案才能开放初学者建议大家先用免费或月付试水，再决定是否年付或升级团队版如果你需要大量生产教学课或课程，团队版可能更划算如果你喜欢这一期内容，别忘了点赞订阅并把我们视频分享出去。简介栏里我放了黑枕的链接大家有需要可以点进去试用我是小爱，我们下一期再见。